你看，像我隐藏了40-50年，我也没让你们知道我会飞啊。像我会隐形这件事，我也没有告诉你们啊。那如果各位问我，全世界最伟大的超能力是什么？我会说是爱呀。如果不是身心灵平衡的超能力，这个超能力可以是一个诅咒。比如说，各位你说长生不老，那长生不老你当僵尸就好啦。快乐是一个超能力呀。你拥有会飞的能力，你不快乐，那你会飞要干嘛？大家去把这些超能力夸大了。那请问你有没有睡个好觉的超能力呢？在同一个次元相遇不是偶然。大家好，我是许医师。异能剧集中，凤熙展现超能力，一个小朋友为学他而受伤，凤熙因此被责难。比多数人提早开启超能力的人，该怎么跟这个世界互动？隐藏自己的超能力啊！你看，像我隐藏了40-50年，我也没让你们知道我会飞啊，我也没让你们知道我会穿梭时空啊。如果不是主任把我变成穿梭时空的精神科医师，我这个能力我也不想让你们知道啊。像我会隐形这件事，我也没有告诉你们啊。这样的电影跟影集哈，当然它是以一个比较夸张式的方式在谈论这些东西哈。那我要讲在赛斯心法的推广里面，当然我们强调每个人会陆续的觉醒他的内在的能力，所以未来我们如何把人类的这个超能力的打开跟人类的自我的智慧跟学会不恐惧的这个能力，其实是同时并进的啦。就好像佛家来讲，佛家讲智慧跟慈悲跟神通是要同时并进的。好，那与其拥有神通而没有智慧跟慈悲，那不如不要神通，拥有智慧跟慈悲是比较重要的。因为如果你有了神通，你有了超能力，你没有慈悲跟智慧，你去伤害别人怎么办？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当我们在打开内在潜能的时候，它同时也涉及了众生一体，它同时也涉及了人类是一个整体，它同时也涉及了轮回转世的概念。什么叫轮回转世的概念？就今天我伤害你了，在另一个轮回转世当中，我就会受到伤害。今天如果人类是一体的，那么伤害任何的人类，我就在伤害我自己。在赛斯心法里面的这些内在能力，它如何伴随着人的同理心而前进？所以为什么他的妈妈跟他讲，你的同理心是比超能力更重要的。有超能力，你可能变成一个邪恶的杀手；有了同理心，你就可以去理解别人的感受。所以我觉得那句话是很有智慧的。许医师说，人类要进入启动内在感官的时代，那是什么样的世界？会突然看到满街各式各样的超能力者吗？人类的超能力的打开，其实是慢慢的落入所谓的日常生活当中。所以在许医师的概念里面，它将是一个在我们看起来平凡无奇的生活当中的逐渐的融入，而不是像影剧当中的一个夸张式的表现。对，它是一个渐渐内在潜能觉醒的过程，而变成日常生活很实用的一部分。对，比如说我举例来讲，赛斯也曾经讲过转世记忆的觉醒。可是当赛斯提到转世记忆觉醒的时候，他提到转世记忆觉醒的过程当中，最重要的是一个家庭成员当中内在的爱的能量打开。爱的能量打开。那如果各位问我，全世界最伟大的超能力是什么？我会说是爱呀。可是，一向以来，我们认为爱并不被归类在超能力当中。可是，如果这个世界没有爱，那这世界为什么要存在 ？OK， 你说同理心是不是一个超能力？同理心是啊。所以，当我们在定义超能力的时候，我们对超能力的定义是有问题的。对，我们对超能力的定义是有问题的。我能对别人的苦难感同身受，这是不是超能力？我能觉醒转世的记忆，己所不欲，勿施于人，这是不是超能力？我能够觉醒身体的伟大自我疗愈力，而能够透过我的信念让自己的身体变健康，这是不是超能力？是啊，我能够打开内在的第二青春期，好让我自己在70岁的时候可以很健康、很有活力，可以健康快乐的活到至少99岁，这是不是超能力？这是超能力啊！
我能透过冥想透过静坐，让自己的心更平静、更平安，这是不是超能力？是啊。来，如果徐师要讲最伟大的超能力是什么？你有本事让自己心安、喜悦、快乐，所以快乐是一个超能力啊。各位，所以你拥有会飞的能力，你不快乐，那你会飞要干嘛？所以我觉得很多时候大家去把这些超能力夸大了。但请问你有没有睡个好觉的超能力呢？你有没有同理别人的超能力？你有没有能够不烦恼的超能力？像很多徐医师的个案来看我，他有很多钱，他睡不着啊。很多个案来看我，他生意做得很好，他焦虑啊。那他想要的超能力是什么？不是会飞，也不是力大无穷，他就是希望一夜好眠。他想要的超能力就是什么？徐师，我能不能不烦恼？我说可以啊。那好啊，那我教你啊。那你到底是要学如来神掌，还是要学会不失眠呢？对不对？所以我们对超能力的定义其实太狭隘了，太狭隘了。如果我讲，各位，当你是个成年人，每天被经济、被各种压力弄得痛苦不堪，那如果说你的超能力是回到天真快乐的童年呢？那这是不是超能力？这是啊。好，所以我们有时候对超能力的定义太过的狭隘了。如果不是身心灵平衡的超能力，这个超能力可以是一个诅咒。比如说，各位，你说长生不老，那长生不老，你当僵尸就好啦，你当吸血鬼就好啦。可是重点是，当吸血鬼到底是一个超能力，还是一个诅咒呢？如果灵魂可以是永生，我肉体干嘛永生不死？你当1000年的吸血鬼，我已经转世10次了，是你超能还是我超能？对啊，你当了1000年的吸血鬼，我转世10次了，我又觉醒我转世的记忆，我都当了10辈子的人了，你还在那边当吸血鬼？你觉得你好还是我好？所以很多时候，大家对超能力的投射跟定义是从自我的狭隘的角度。所以各位，赛斯书还是要好好看的，你才会整个对所谓的超能力、对所谓的异能有完全不同的见解。